日前，职棒球星周思齐隐退赛，大巨蛋外面下着大雨，场内座位区竟也跟着下小雨。但更夸张的是，就连比赛场地也漏水，球员玩水画面更引发讨论。就怕接下来登场的国庆晚会，甚至是后续赛事遇到大雨再出现同样状况。北市体育局下最后通牒，要求改善。今年底我们会成立啊，雨业绩效评鉴委员会，那原则上会在2014年的1月。做第一次的访视，那预计会在2014年的9月完成那个大巨蛋的履约评鉴绩效的工作。不止盐令远雄10月4号前先行改善国庆使用区域，10月底前全面改善漏水问题。若连2年评鉴低于70分，最重处分2026年直接解约。远雄则强调会持续进行排水检修，但蒋万安4月份才下通牒却没改善。网友也批评，每次道歉就没然后了，快1年了还没修好，只会道歉不会改善。民进党议员许淑华更统计，从去年底启用至今，大巨蛋已经发生过17次漏水情况。为何不敢对他祭出一个最严厉的手段，反而一而再再而三的纵容，然后让我们大巨蛋俨然成为一个国际的笑柄？尽管这一次蒋万安祭出铁腕，就怕率先到来的国庆晚会出差错，但远雄能否在短时间内改善漏水问题，仍是未知数。三立新闻周伟志、杨凯台北报道。